中国人看到中国人的美。我现在来到了台湾的西门町，新年快乐！把中国东方美带入台湾第一站，我们去炸街走。好吧，可以跟你加个电话号码，交个朋友。因为我不是台湾人，所以我没有台湾手机号。Hello， 大家好，我是八九。大家有没有发现啊，最近这半年来啊，越来越多小粉红跑到海外穿着所谓的汉服去显摆。那现在啊，连台湾也沦陷了。昨天我看到一个抖音号叫做什么王炸炸，上面他的简介是写啊，我来自上海啊，是台湾著名的抗原专家的老婆，那也就是中国陆配，那说不定都拿到台湾护照了呢。那他穿着自称的汉服啊，跑去了西门町啊，还有故宫，还有这个中山商圈里面的百货去逛街去摆拍。我们先带大家来看一下这一段搞笑的西门町摆拍影片啊，让中国人看到中国人的美。我现在来到了台湾的西门町。你好漂亮啊！谢谢，我是最近那个比较火的黑龙江过来的。啊、的对，啊哈哈，两件呀，我好美啊，也有点类似啊。年快乐。他开头说要让中国人看见中国的美，然后他人在台湾，那是很明显他认为的这个台湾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你不要跟我说是中华民国啊，怎么可能啊。他说他来自黑龙江，那依据他的自介啊，那大概率是东北人，在上海工作，然后老公是台湾人。那大家有没有发现一个奇葩的点，就是他影片里面写的汉服，其实有读点书的人都知道啊，他穿的是女真族、满族、后金、大清的服饰，根本不是汉人的服饰嘛。后金、大清啊，与中原的大闽、一那是不同的国家，他们同时存在过。后金啊，在1616年建国，在1636年啊，把后金的国家名字改为大清，但他们还是同一个家族统治嘛。1636年是改名，1616年才是大清的本国国体建立的那一刻。而大清跟大闽是两个不同的国家，曾经互派过大使来往，所以我们可以发现一些所谓的中国历史上写的历史是什么？1644年崇祯在眉山 S， 对吧？那明帝国灭亡，那中原正统反而变成关外进来的大清，而顺治皇帝才是继崇祯之后第一个统治中原的新帝。所以啊，他们历史这样写，完全乱七八糟呢。如果大明跟大清同时并列，哪一个又是中国的正统？是乱七八糟，这就是大一统逻辑下乱七八糟的东西啊。所以严格上来说，大明要完全灭亡是永历帝被抓被 S 的1662年，这很好理解啊。当年宋国、啊、被女真金国侵占，对吧？哎，又是女真的。不过那个时候的女真的领导跟大清的领导不一样啊。大清后金的领导是爱新觉罗家族，金国那个时候的领导是完颜，他们叫完颜家族。所以呢，宋国被女真金国给侵占，基本上是以长江为界，基本啊，以北是金国，以南是宋国，两个不同的国家。如果你真的要以所谓的中华民族的历史概念来看的话，你不应该把南宋列为是国家正统，因为当时的南宋是奉金国为正朔，也就是我是臣，我是所谓的藩属国，真正这个中原的老大是你金国。所以呢，中国历史是不是要改写？但你们不改写啊，你们把这个宋国啊，这个岳飞抗金啊，抵抗外族入侵的这种史啊，写得非常的精彩，你们也非常以这个为荣，说这是爱国。但如果你们要以中华正统来说的话，金才是你们的国啊，所以你们挺宋就是宋独分子。那我想问一下，这个时候的宋国，他不管是称臣或是他不是正朔，他灭亡了吗？没有灭亡嘛。那为什么历史要写成1644年明帝国灭亡了呢？所以啊，这些乱七八糟大一统的逻辑啊，导致小粉红错误的史观跟分裂的史观。如果这个小粉红是货真价实的东北人，你在将近快1000年前啊，你有一个国家叫做金国，在大概200-300年前啊，你还有一个国家叫做后金大清啊，那在这近百年以来啊，你还有一个国家叫做满洲国。那满洲国当年GDP 还比台湾高嘞，人均发展也不错。结果呢，现在的东北呢，又老又穷又破，谁害你？你现在羡慕的这个中国害你。女真啊，当年用武力统治了汉族，入主中原，自奉为正朔，结果被汉族文化给反统战。好多人认为自己是汉族了呢，好多人满洲话不会讲，满语也不会说，你这样才是真正的背叛祖宗了，去向往这个新中国。但你的祖先是大清啊，这也很好理解嘛。当年大清有些人说，我不要我的国家叫大清，那是满洲人女真外族建立的，我要叫中国，我是中国人，我们以汉为正统。他们不是汉，他们是外敌，他们是外国占领我们的，所以他们有这个概念啊，所以他们有这个概念啊，去推翻了大清。当然啦、啊、好多都是以前的那种大清改革派，后来对大清改革失望加入进来的，那这个又是另外一个故事了。拜托一下，你要复兴所谓的中
国的美的话，你裹一下小脚，穿一下绣花鞋，全面复兴一下，让大家来看一下中国的裹小脚多美。我们接下来看下一部影片，让中国人看到中国人的美。我们今天来到的是台湾的故宫。你看啊，不管在日本的靖国神社啊，不管在日本的这个浅草寺啊，在东京铁塔、啊、在大英博物馆、啊、在佛罗伦斯啊，在罗马，在威尼斯，现在在台湾街头都出现这种小粉红了。所以大家有没有看见一点啊，他改正了这部影片啊，他把它写成是我们的满服，但是你去看他留言，他还在嘴硬说满服跟汉服都是中国的服装。但他这个理论是依照中华民族五十六民族的概念去说，但你们知道所谓的中华五十六个民族里面有哈萨克族，哈萨克是一个国家，有朝鲜族，朝鲜现在有两个国家，还有俄罗斯族，俄罗斯族也就是斯拉夫嘛，斯拉夫有多少个国家，还有蒙古族，蒙古现在也自己也有一个国家，还有越南的一些少数民族，什么傣族啊之类的，越南它也是一个国家，所以俄罗斯啊，或是俄罗斯下面的那些共和国啊，哦，还有南北韩、越南，通通都是你中国的一部分，对吧？所以不要把不同的民族、不同的文字、不同的语言的民族大一统，变成一个政治上的中华民族，这非常的恶心呐。美国也是很多不同的民族，但我不曾听过美国称这些哦，来自非洲的民族、来自欧洲的民族、来自亚洲的亚裔的民族啊，把他们统称叫做美利坚民族，你有听过吗？那意大利也很多民族嘛，像是我就去了意大利东北边的威尼斯上面的那个山区，那个山区是高山，对吧？那那个高山临近奥地利跟瑞士，那在瑞士跟奥地利的边界，我们都知道上面还有一个地方叫做德国的巴伐利亚，那一区大部分都是所谓的德意志民族，讲着德语的，即便他们在瑞士，他们在奥地利，他们在德国，他们在意大利北部，他们的传统服饰跟建筑明显都是偏向德国巴伐利亚那边的。意大利这个国家里面有不同的民族，但是你没有听过意大利政府跳出来说这些意大利的不同民族啊都叫做意大利民族，不一样的概念在混淆是非嘛。但现如今的中国跟国民党在做这件混淆是非的事情，为了他大一统统治的欲望。那我的副频道八九不如了，最近可能会开始做世界各国的历史啊，好，那有兴趣的先去订阅起来。那接着我们来说一下，为什么小粉红去其他国家会穿着所谓的汉服或是他们所谓的中国服饰，而这个举动会令我们反感。问题并不是出在汉服本身，汉服有些设计确实很美，中国古代的建筑也是很美，中国的音律也是很美，问题出在小粉红的价值观。小粉红会拿汉服去摆拍，拿去做统一台湾或者是我们在国外我们中国站起来的这种秀下线的宣传片，对吧？例如日本，很多欧美人到日本玩，哦，想要体验日本的文化，所以他们才去日本。那想要体验中国文化的欧美人，他们会去中国。结果这半年来，越来越多小粉红跑去日本的景点穿着汉服，或是穿着六武士人民志愿解放军的军装。然后呢，一堆不太理解的欧美人跑过来跟你拍照，他们以为是和服。就像我们看荷兰民族，或是看德意志民族，或是看其他民族的一些传统服饰，好像都很相似，但其实不一样。结果拍完照，你跟人家说，哈哈，我穿的是中国的汉服，中华人民共和国的服饰，这是我们中国的美啊！你是不是有毛病啊？就好像今天你跑去一家西式牛排的餐厅，结果你刻意穿的跟餐厅里面的服务生啊、工作人员相似的服装，可能细节上有点不一样，但是在其他不懂用餐顾客的眼里啊，他会以为你是这家店的员工，对吗？这个时候人家喊你过来，你还真的过来了，然后还听他们点餐，哦，你要哪一份牛排？沙朗牛、威灵顿牛排，对吧？结果人家点完的时候，你也说好的，收到。但是哈哈，我不是这家店的员工哦，我是隔壁中餐料理的员工。我们中华料理博大精深，你看一下，这就是我们店的店服啊！你有病是吧？台湾与欧美日韩呐，确实有部分的当地人喜欢汉文化，台湾也有所谓的汉服节，但我相信大部分的人不会把对汉文化的喜欢、对汉服的喜好投射到中华人民共和国甚至中国共产党身上，对吧？除非你去参加他们的这个统战的宣传。而多数穿着汉服非中共国籍的人士啊，应该也不会觉得我穿了汉服，我就是想要当中华人民共和国人，对吧？但小粉跟中国社会的氛
为，他们不是这么认为哦。所以在中国的街头，为什么这几年频频传出穿和服啊，日料店的店员穿和服出门买个东西也会被批斗，也会被报警抓走，这些影片我都分享过，这里我就不赘述。所以小粉红跟中共他们会利用这点去反宣传，这个影片里面的小粉红才说让中国人看见中国人的美，台湾省台湾省台湾省的这种字样或是标题，但是呢他却不敢在台湾的街头直接说你们就是中国人，你们就是台湾省，跟我们五星红旗是同一个国家，他不敢这么说，他不敢在大街上直接这样的喊。所以不要再跟我说他讲的是中华民国台湾省，他所在的台北市啊是不包含所谓的中华民国台湾省啊，与省同级啊，他们叫做中华民国台北。所以不要跟我玩这种文字游戏，他就是小粉红啊，他就是觉得我们都是身在红旗下长在春风里的。中共先前利用孔子学院作为对海外对台湾的统战渗透的工具，利用海外人士对孔子的喜好让他们来误判现如今的中共跟孔子是一样的，让大家对中共继续的绥靖。现在孔子学院被欧美国家都识破手段，已经关掉非常多家了。现在中共反过来利用所谓的民族自信，让小粉红自愿成为自干五，所谓的自干五就是不拿钱的大外宣，去海外利用汉服啊或是汉文化啊，去渐渐的影响海外的人，去影响，去让这些人慢慢的跟中国共产党中华人民共和国做连结，最后做到我不想管政治啊，中共坏不坏关我屁事啊。好啦，即便他坏，但他真的有坏到要统一台湾吗？你看这个魔芋爽啊，人中黄我都吃得很爽，中国很美，楼很高啊，对不对？抖音上大家都月入过十几二十万啊，汉服好美啊，所以大家都是中国人，我们就不要搞政治，他说我们是我们就是啊，因为我不想跟他吵架，好烦啊。那渐渐的这个风气久了，你觉得会怎么样？中国统战关我屁事啊，你们想多了啦，怎么可能要统战呢？我们也要有点自信嘛，对不对？只要你达成了这一点，任何的条件你的自信就会变成自大，你一自大了你就步入了他的局，那中共他就成功了。像是一些舔共的政党，他就会说就是我们台湾的自信啊，我们不怕。你当然不怕啊，你是想统一的，你怕什么嘞？一个以国家战争为前提动员的资讯战等级的作战人数网军人数，他们用这种软文化去跟我们搞统战，这跟自信有关系吗？你如果自信的话，你大陆领土呢？你秋海棠哪去了？你要有多有自信啊？影片的最后带大家来看一下这段，把中国东方美带入台湾第一弹，我们去炸街，走啊，谢谢。可以跟你拍个照吗？可以跟你加个电话号码，交个朋友。因为我不是台湾人，所以我没有台湾手机号，我们只用微信。你有微信吗？好了，今天影片到这里结束。喜欢记得订阅，不喜欢记得一定要把我封锁。我是八小先生，拜。